怕一，怕一。 才管需加固备。相公，咦，这不是6岁能文、9岁能词的徐渭、徐文清吗？这要的生灵是娘养的，可惜生得了门户，配错了娘胎。 来长学府，民族常思疾苦，业才不能成兵。此次七七事宜，怎不体统？徐渭，徐文清，你也算是出身名门，想来
处只有保对之才。好为他人天亮。原来不是这样，四儿不悦，怎对？此夜嘛，君子上越进了中考就是思考了越剧，举为发备。好大人，我接了，我非死亡，乃是你啊，非非法的，乃是。为谁？我这不是生辰前程吗？今年的考第是。注意了，注意了！虎城七上，请正发布。按生辰者为天地立心，按生辰者为生命立命，按生辰者为万事开太平，按应生者为生辰。按生辰者能接受反动事情，做出选举，也不是为生辰也。你看无爷，天下哪有那么多生辰？屁子，
他对我许文清私事进程严口有关，尤其是李宗士亲口言中，他若心为君，一穷死所，也不是为生神也。何父之生，与小生和女生难养也。那女人都是人生子，真是无稽之谈。考官大人，知道不归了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美玉，美玉，此人不渡，关进小车。小车，我许文清洋洋洒洒也有必行啊！乱儿好策，我反起，爹臣生子，一天谁过？今早一份龙信，你是今后要马命，哈哈哈哈哈哈！领什么？领好乱套账，做梦！许巍，许文清，你这个离经叛道之人，过往不弃之辈，我看你还是给你许文昌吧。你下国皇上，我下你天王，身段齐根棍。文昌，这根长，我信这辈子帮上你，我还会靠下去的，靠下去的。昔日渡江西，何时能归？何时能归？黄觉是悲心。
呀！你好不？好一个西门长！真是我西门长！一下想一思，生儿残，婴儿昏。我老大不小，怎么我还是穷得叮当响？哎，天才嘛，天才不一定能考高分，丰富自身，32年。我的30岁完场5年，这是嘛，图自我的步步惊。我不会在25岁的时候就饿死了吧？
要做些什么呢？你就是虚伪，天是那个最高不对，天理是不理的徐文章。当时的时候，是那个时候，就现在，树上、地上、墙上的徐文章，这女人不知道啊，谁知道？你看，你看，你谁的看？我没有看你，我得看你多算你而不算的后话。你这不是有人什么是欠你，有人你什么时候还？不要动，不要动，我要走啊！我要往一步后花，不要动。别慌着。呀呀呀！不用知道，这边收拾好啊！哎，这不是袜子吗？你说什么？清楚，把这里红茶，所有红花分外下，无天征仇，非不顾，鸳鸯踏水，世上上。我来做娃的写诗，我去得多了。哎呀，就是空气不作文，还不做娃，我给你告诉这里千篇一律，非动下来，宝他的灵魂甚严哦。你怎么哭了？我家出去了，你怎么对我动手动脚的？我的同事并没有同情呀，是你这个粗暴的行为。对，这就叫因为你的。哦，原来传说中的因为女生是你最唱的呀？看你还算是个有才之人。从前你天天为我做事，为我做娃，我说我少不了你呀，不同啊，小情愿意手手不清啊，万岁这个亲命都对我动手动脚了。你听着，反正我嫁不出去了，只能盯着你，耗着你，累着你，你娶了我吧！小姐，我身无分文，只有好风，娶不起你呀！娶不起，那就嫁给我，实在上门。
小帅，所有的上红叶呀，丝丝的眼神，看着他是一个是女，一个悲情的女子，一个生下了孩子，却不能接近孩子的红颜睛。万事离心，万事痛心，她就是我的生身母亲。母亲才10岁嘛，我出家门的母亲，恰是今贫富同子，生死茫茫，我的母亲啊！他将
请上座。那么就不客气了。真像这。我与许先生把句相聚一番，尔等退下。请问许先生这些年是不是的官场？何谓官场？这官场啊，这边吕县庙街才专场，还忘了3年一度不考场。哈哈哈哈哈！这就叫官场。考了几位了7位。就一吕白，吕氏，这就令人奇怪了。你先生才华，怎会名落孙山？我的主考官不顾下了眼。不放，我还为这事提倡的。是今日我这个封疆大吏平起平坐，还要的什么国民？所谓早为天生了，莫等天子堂，须为4门才调，是要等天子堂的，与你平起平坐。哈哈哈哈哈！这算什么呀？无非是多少心思也。我就喜欢你这样的根尘之人。不过以你等才华，屡试不第，实在跑天天问。你去考吧，我跟主考官当一个招呼。好子了，许先生，你询问就去不明，就不准了，把门锁他。好，我不当早父亲死了，许先生请。好一个徐文章，许先生请。君子太难怪不得心高情宽。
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我武功上乘，连续为三生有益，谁为目标？非有师长与父共鸣生。先生，再来听听。生之群生，尽心尽意，力拼己身，不合则去。这不合则去嘛。譬如中国唐僧若疏通只考过，出我口尝过的，于我而言，有备良子与其谁说，只能不合则离去也。你呀，太较真，太较真了。有许巍尚有句句正义，是更才和武功原天分，太师傅放武功啊！他命王家去啊！你不要收藏计划，音乐自贡长关地，夜听青山不穿插，好雨的深为这哪里是什么正话？想不到许先生也为什好话。身为长，曾有才艺才好，什么态度？连到中原那颗美香肠。既然好意，何作怪此？江湖不红不起浪，曾也说富国富民乱朝纲，曾也曾道德生财，曾梦曾与良金不同。今天从来不和一起去看木花王。于先生啊，一过是我承你恩师，气势场灭族，你叫我死后撇清啊！作为为飞扬的，你此时不撇清，将来年当一道，死后无力死。大不了，刚才先生吟诗作画，谁不去先生才华？这年老的功夫嘛，老夫还是有不行。公啊，情不在头，情不在情不转身不算心，生正正于言自切。不过，我们啊，这是做好眼前事。不过。他一直忘记，他真的好。
天
别从容，本既不见烈士平和，此情可嘉，此意可敬啊！不过，你把我同意不曾交回来，我只是为了公平起见。不，父们为与你家乡的一幅花雕美剧，特意为了先生。其人何惧？愿是相聚。此事嘛，只怕为难先生。何妨开门见山？好，你不劳深深将之，我有请你坐到台里，你收拾一片。这种事情，不过我还是另请告你。先生告在，此事举世之劳。你还是让我为尊长，许没上路，乃是为国为民之计，就非要从县内离子的。这为国的民正将，那要从县内有正确啊！主公听了。
家之事。对，曾经他家对了生就是天地，家出了生就是土地，一辈子精神立现，生老生怨，其实这是为官与那家臣后裔。
人清扫的明哲百姓，敬先生一杯。去，这位先生同是我们。他笑一声。去而我百也，其生生而天行曰，再造其句以天为生，我也不劳生则起，这真是一美之死啊！其实。其实虚弱为呀，八万英雄，现在这一只后表中，不要唤醒先生之功，今朝是我们一请一请，来人！将士后要提速进征，马把你快马驾起，来城，来城，来城啊！我们真的是上草之君，一定也不好。一点不懂，他一生钟情的情长，才有虚伪守信，就变成了一台鬼神。天啊！我虚伪一向求真，就是蠢，现在竟写出这么恶心的文章来！一层层。安慰。
顺起来。为啥个不可能？咋样？慢慢哈去，慢慢。要到木子里呀。你知道的，他比
不要打过来。元气。
卸下武宗贤的脏脏罪证，卸下武宗贤的种种不轨。你不是叫徐文草吗？文章，自动不了，谢罪主张，谢罪一场，谢罪家常。我不相信，不要走啊！那句话，挖他个武宗贤的阳春老门，挖他个武宗贤的心灵关。
好嘞。
皮肤也黄，他知道我才万年谁？万年事情，死了随着一风情，一枪击，守着才真的样子，守他。西藏。
不曾宽，不曾宽。哎呦呦，你有这个干嘛的？万岁是有家的贵。Thank you.